葫芦的寓意。葫芦与福禄谐音，有着长寿的寓意，代表长寿吉祥。在民间有很多人喜欢把葫芦放到自家门口，有着驱邪护宅的寓意，也有人喜欢将葫芦制成装饰配件挂到身上，有吉祥的寓意。比较讲究的民众则用红绳线串绑五个葫芦，称为五福临门。在古代，新婚夫妻结婚时会用葫芦装酒饮用，寓意着夫妻百年好合。葫芦还是我国一些少数民族的图腾，人们对葫芦带着一种崇敬的情感。葫芦形体优美，色黄如金，寓意吉祥，赏玩者慎重，为大儒名家推崇。爱之迷后，经多年把玩磨搓，日久天长，葫芦通体挂瓷包浆，紫润光洁，价值千金。